如果早上起床以后，您觉得手指关节有些僵硬，甚至肿胀疼痛，这个时候你就要警惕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侯医生。类风湿关节炎呢，有一些早期的表现，千万别中招了还不知道。有我们很多的中老年的朋友呢，早上起来会觉得手指有些僵硬、肿胀，活动活动就能好一些。但是偶尔的一次可能还好，但是如果经常出现，这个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了，因为它可能是类风湿关节炎的早期表现。那应该怎么办呢？今天呢，就教您一招，帮您来解决。中医治疗类风湿关节炎呢，主要是根据辩证来进行治疗。比如说是风寒痹阻，还是风湿痹阻啊，寒湿痹阻这一类的症型。如果是风寒痹阻的，我们可以去祛风散寒，温经通络。以湿为主的风湿痹阻症呢，我们会祛湿通络，止痛。那么往往都会可以取得很好的效果。那么你属于哪种症型呢？可以把您的症状留言，我会根据您的情况帮您辨证解答。